这是一种和聪明人的艺术一样艰难的工作。莎士比亚，一切朋友都要得到他们忠贞的报酬，一切仇敌都要尝到他们罪恶的苦悲。莎士比亚没有德性的美貌，是转瞬即逝的。可是因为在你的美貌之中，有一颗美好的灵魂，所以你的美貌是永存的。莎士比亚，万